要去看飞机，不是开飞机哦，是看飞机哦。还要搭车上飞，还要搭车这样飞出去哦。好，就让你飞出去吧。好，不要出来喽。好，上车。好，上飞机。好，慢慢来。好 ，OK。对，来最帅的驾驶员。007。007。出发看飞机。哦。出发去飞飞机。飞飞机。去飞飞。100年前应该先来这边站。然后就可以发达。不用车。对。姐姐，你看这样子路像不像去台东啊？要去花莲、台东，不哦。